欢迎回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旺哲。再看到川习会是不是有望了呢？要打个问号，因为在美中会前啊，是彼此啊你一刀我一枪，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呢 ？APEC 前恐怕难会面哦，因为现在有外国媒体曝露出，川普啊不想输给普京排场。哦，对，不想空手会习近平。知情人士怎么说？他说，美中贸易啊缺乏进展，降低北京峰会的可能性，使得川普呢跟习近平更有可能在 APEC 会议峰会期间呢进行较低调的会晤。那前白宫的官员呢韦德尼呢他怎么讲？他说，川普呢仍会偏好在北京举行峰会，以其不逊于普京跟金正恩晋级获得的隆重礼遇。言下之意就不给输给普京跟金正恩了。好，那现在呢，这个经贸会谈前夕呢，美国制裁了中企，中国大陆呢强烈反弹。那现在呢，美国的中国大陆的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率团呢前往西班牙，跟美方呢展开新一轮的这个经贸会谈。那美国的商务部工业安全局公告，将23家的中国大陆的这个企业和组织啊，增列到实体清单，以进行严格的出口限制。那中国大陆的商务部呢，就宣布说，对美国的相关模拟晶片发起反倾销调查。同时啊，就美国对中国的集成电路的领域的相关的措施呢，发起反歧视的调查。所以你一刀我一枪的感觉。好，那现在问题来了，美国大豆啊，现在农民苦不堪言啊，因为中国对猪肉采取这个限制措施，再次跳过大豆所以也继续避开美国大豆，而美国大豆继续还是受到制裁。那现在呢，很多美国大豆的这些商人农民哇跳脚了。我们看这段画面。Right now, we're in a very dire situation. September's upon us, harvest is starting in the deep south, and we have 0 bushels of soybeans on the books. President Trump and his administration is make soybeans a priority in any trade negotiations that are taking place. Guys, look, one of the best sploren crops that I have ever raised in my life. And because of the tariffs, China will not buy it. And so now I'm literally just chopping it and blowing it on the fucking ground because it's useless. 好，这些都是美国农民的心血，他们的血泪说9月来临他们没有收到任何的订单让他们非常害怕甚至有时候他们是这辈子种的最好的大豆了，但现在中国不买了，所以只好全部销毁。那现在呢，美国的粮食的种植者面临越来越大的损失了。由于中美关税战不确定性部分去年的大豆还在仓库当中卖不出去，今年呢相关成本又在上涨。那美国的大豆协会就警告了，美国大豆的种植者正站在贸易和金融的悬崖边，所以接下来对美国的这些大豆的农民来说呢，等于是雪上加霜。那现在呢，美国的这个美媒富比士喊出说，买中国货有利于国安，谁会跟最大的客户过不去？富比士怎么讲？他说，封杀中国无人机等产品实际上就是在危及到美国的国家安全，因为这种贸易的保护主义不仅会削弱生产力，也会拖垮支撑国防的美国经济，而且还减少大陆企业对美国市场的依赖。那这个时候呢，德国突然有人喊出来，这个是德国的这个副州长，他说欢迎中国来投资，既然欧洲人想买中国货，何不让中国人直接在这边生产呢？他直接说，大家是这个重要的贸易伙伴。好，另一方面呢，德国另一方面看到什么？液化天然气合作的话，可能会挑衅美国因为德国的这个能源公司跟中国石化旗下的贸易公司呢签署全球的液化天然气的合作协议。那双方呢建立长期的战略伙伴关系，在大西洋跟太平洋的市场呢互补优势，优化 LNG 的这个组合，而且要提升效率。另一方面来看到的是印度部分有美国人在印度。从印度采购零件，想要避开中国，结果没想到呢，上面包装的是中文。我们看这段画面。This is from India. Dude, look at that. That's not from India. That's Chinese. Is that Chinese? I didn't even notice that. That's name. He's Indian. This is so hard. This is so hard. Jack. It always goes back to China. Pretty weird to set out to try to make a thing completely in America and to find out towards the end of the process that you made something in China anyways. That's really hard to怎么避都避不掉。另外，这个是这个印度人印度的高
姓布洛克，他到大陆去旅游，结果发现哇，原来中国这么先进。来看看这段画面。बिल्डिंग से हर बिल्डिंग में हजारों स्टोर्स हैं आप पागल हो जाएंगे घूमते घूमते अगर आपको पहले से नहीं पता है कि आपको क्या लेना है कहाँ से लेना है मेट्रो स्टेशन जैसे कम ही देखे मैंने बहुत सारे मेट्रो स्टेशन देखे पर ऐसे कम देखे क्या ओपिनियन आपका बहुत लाइक द आर्किटेक्चर फ्यूचरिस्टिक हाँ वेरी फ्यूचरिस्टिक वेरी फ्यूचरिस्टिक एजुकेशन सिस्टम है अभी जनवरी में उन्होंने इंग्लिश में लॉन्च किया है और दूसरी सरप्राइजिंग चीज़ ये लगी जो पहले मुझे ड्राइवर मिले यहाँ पे चाइना में उनको इंग्लिश आती है क्योंकि उन्होंने 3 महीने पढ़ाई है टूटी फूटी ही सही उनके हिसाब से टूटी फूटी पर मेरे हिसाब से काफ़ी डिसेंट इंग्लिश बोल पा रहे हैं好，这一趟旅游让他大开眼界啊！他说啊，哇，原来印度落后中国太多了，有科技的赶的地铁，甚至计程车司机还说英文，他有感说哇，原来印度落后中国这么多。先请教介大使怎么看呢？就是美国跟中国大陆之间的贸易纠纷啊，事实上不会在短期间有任何的这个就是说长期的稳定的结果。它基本上就是3个月一次，是或者甚至更短。因为上一次7月在斯德哥尔摩才谈好的，说这个有关的贸易措施，相互的贸易措施，然后怎么样呢？就停战。到怎么11月就延续3个月到11月再确定。是，那没想到这个没有过1个月，上个月中国大陆的这个首席贸易谈判李成钢就到了华盛顿，那么可见双方之间的贸易又出现问题。那接着这个大陆的这个主管贸易的何立峰副总理那么下个礼拜吧，就要跟这个美国的主管贸易的这个最高的这个长官贝森特，那么要开始谈判。当然每次都有新的议题啦，不过这些问题就变成就是说，其实最主要还是美国这一方面，因为川普在政策的执行上极缺乏稳定性，是，而且他会怎么样？他会这个180度的转弯，变太大了，变态很大。你比如说，他明明说我跟日本已经谈完了，对，就跟日本事实上的很多细节都还没有谈好。最近我们才知道，跟日本谈的你要去投资5500亿是说刚开始投资的利润是对半分，然后呢，等你的投资的金额基本上都已经稳固了，你的这个利益该收的利益也都收了以后的这个投资的金额你那个是美国拿9成，日本拿1成，所以这些部分都是说细节都藏在什么魔鬼都藏在细节里。一出来日本吃这么大的亏，那现在韩国也是一样韩国本来认为说大致都谈好了，只是没有签约，结果一下韩国的在美国投资的大厂电池大厂现代跟这个LG 投资电厂300多个韩国的这些工程师、高级技术人员被当这个囚犯一样的被逮捕，身上还拴着铁链。那韩国现在说怎么谈？我们谈这个东西，你跟这个东西看起来好像没事了，好像大家怎么样已经怎么样宾主尽欢了，你突然又出一招。那么现在中国大陆跟美国也是一样。那现在川普他发现问题了，他就认为说你中国大陆要跟他让步，发现问题他就要找中国大陆谈。他们这个政府一个独裁型的政府就常常这样，他很多政策不是从下面把问题研究清楚了，呈报给你几个解决方案，都是由川普一个人在那边拍板，一个人在那边思考，一个人觉得，所以漏洞百出。那么他这个现在美国这些中西部的农夫我跟你讲，他不但会破产，他还会自杀。我上次看一个就是说 Arkansas 的他们的一个节目，他有一个农民说，我跟我合作的很多过去这些农民朋友有5个不但已经破产，已经自杀了。你要知道，在美国这些中西部还有农业带这些农民大部分过得都很辛苦，他们还是看天吃饭。是，第一个收成会有很大的差别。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就是市场的变化也很大。所以这一些我们刚刚看到美国中西部的这些种大豆的农民，我真的很怕他们真的会走上绝境。因为你看那一位，他已经在把他的大豆都在销毁了，很绝望了。对，他那个大豆从他那个施肥到他的播种到他中间的所有东西，都是跟银行贷的款。是，
他这个如果东西卖不出去，他就变成负债累累，田地也要卖掉，什么都没有了，就什么都没有了。那川普现在知道了啊，要跟中国大陆谈。是，那你觉得中国大陆会什么都要？你临时谈什么我都要答应你吗？也不会这样子。所以我觉得美国的危机很多都是川普人为造成的，那也造成世界各国跟他做生意的很大很大的困扰。好，请教李将军。中国大陆的进步真的是非常的这种跳跃式的进步其实我个人来讲感触非常深。为什么？因为在这个我记得在80年代的时候，那两岸刚开始开放观光我自己的长辈、我自己家人、我父亲他们都曾经回到大陆去探亲那个时候听他们，我自己是没去的，因为我是军人不能去。是，但是回来以后听我父亲他们叙述来讲的话，我想说这个老辈应该都记得那一段，他们回大陆探亲，大概所谓带的大概就是，如果说是你送大陆亲人一辆摩托车或一辆电视机或带着几个电子手表他们这个视若珍宝觉得是比什么都还珍贵那大陆人来讲，他们讲说是这个不管是这个家里面农作物的耕种都还是传统的方式人工的施肥是，但是曾几何时突然进步了这么快？我记得那时候长辈他们回去的时候，这回到家乡那个中间，不管是飞机或者是铁路，然后再坐公车，再坐甚至于3轮车那种这个人力车才可以回到家乡。那现在来讲的话，这种进步之快速真是令人匪夷所思而且觉得是非常的讶异，怎么会这么快？才短短10-20年的时间甚至于超越很多的一线城市，根本就是超越我们的台湾。那除了硬体的建设之外，它在软体上面也进步很多。譬如说，现在大家都知道嘛，到大陆去旅游，你根本就不需要带所有现金，你用支付宝就可以，包括小摊小贩都可以用支付宝来买单买账那所以我觉得说是印度人去那边旅游，确实是很大的一个改变了。是。那对我们台湾来讲，可能很多年轻人因为以前被民进党这个叫你眼睛闭起来，耳朵遮住不准听。但是没想到这次馆长到上海去确实是让很多，因为他直播嘛，那大家台湾很多年轻人看馆长的直播，一看怎么跟我想象中跟传说中的不一样？那时候传说中说我们经常台湾这边，你看给民众洗脑的是讲什么？台湾没有这个大陆的高铁没有靠背，这是民进党给台湾洗脑的。就后来证明不是这样，然后又说是台湾很多大陆很多人吃田鼠，这都是事实。然后也说大陆住的都是土房子。但是我觉得馆长这次去这个让我们台湾年轻人可以这个确实看到大陆进步的真相。可是我觉得这个以往来讲，大家总觉得那是你一线的城市是有这种进步，那2线城市、3线城市是什么样，我们不晓得，甚至还抱着怀疑。但是我跟各位讲真的是不要怀疑，因为我最近看到大陆已经开放到2、3线城市的旅游，也就是说他愿意开放签证，让你免签到大陆去，他就是希望你来看我进步到什么程度。我绝对不再是封锁闭锁的一个社会，让全世界都可以看到大陆进步。这是我们台湾真的是应该要思考怎么样才能够给老百姓一个比较好的生活。好，请教彬哥，这个川习会到底有望吗？我觉得如果川普始终这样子不确定性这么多，习近平也不会想跟他见面，因为我总不能跟你见面，表面上讲的好像真的，回去你又翻脸了，是又换了，那怎么办？所以在川普还没有办法定性之前，我认为习近平是不想跟他见面，因为跟你见面也没有用，跟你见面到时候你又全部乱七八糟乱搞一通。所以我觉得川普自己要去想想看，他这样子乱搞的结果，到最后美国真的获利了吗？表面上好像美国的关税提升了，可是实际上接下来种种的经济的困境马上就会出现。是，而且像我们刚刚看到那个影片一样，你到底要怎么样去闪过中国制造？这很困难的，因为中国大陆就是世界工厂你这世界上很多的制造的东西就是中国大陆在制造，你要绕过它就没有东西可以买。所以这实际上，就算现在我们台湾这么讨厌中国大陆，民进党政府这么害怕中国大陆，结果我们进到后来，现在台湾还是满街都是中国大陆制的东西绕不掉了。对啊，你不可能绕得掉嘛。所以我觉得美国自己要去想想清楚，他们对中国大陆的策略到底要不要改变。但是我必须讲，中国大陆因为已经吃过一次苦头，川普1.0的时候就吃过苦头，所以他这几年一直在分散自己的市场，他不会想要再依赖美国的市场，因为你美国这个一言不合就说又要禁我这个禁我那个，然后又要管制我什么东西，要制裁我什么东西，中国大陆怎么可能让你掐住我的脖子呢？所以我觉得
基本上这个大势是不会变，也就是中国大陆会尽量减少对美国的采购。我觉得这个基本的态势是不会变，因为他一定要让自己减少对美国的依赖，到最后从而能够在某方面跟美国脱钩，以避免美国未来想要对中国大陆采取制裁啊，或者采取什么动作的时候，你没有办法掐住我的命根子，就是这样。所以我觉得，既然中国大陆的国策是往这个方向走，未来美国恐怕很多东西永远也再卖不到中国大陆去。所以我觉得这些大豆农大概现在唯一的做法就是，你们接下来要减少种植面积，因为我讲实在话，你们也找不到替代的客户，要不要改行算呢？对，因为我觉得是这样，因为没有其他的国家吃得下这么多的农产品啊，对啊，所以我觉得他们大概唯一的办法就是减少种植吧。那至于说那个印度部落客，现在才发现中国比他进步，是他大傻眼哎，全世界都知道的事情，你现在才知道，表示你去过的地方实在太少。是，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旺哲。再来看到，现在塞尔维亚阅兵将秀出中国的武器吗？那他的总统呢接受了高端访谈哦，被问到说577是谁，他直接说，这题我会。来看看他怎么说。Popular among Chinese netizens, they even give you a nickname called 577. 577. Yes. Right. Actually, it's the same with the numeral pronunciation in Chinese. Are you aware of that? And what would you like to say to those Chinese netizens? I am aware of that. I love Chinese people. You know, it's easy to remember this guy. He's tall, he's fat. When you see someone like that, he loves China. And I love China. Yeah, as you can see, I'm not hiding it. 好，这个武契奇总统呢，不止接受专访，他也跟这个 Jackie Chan 成龙见面了哈，说大谈那个当时龙兄虎弟的这个历史的历程啊。你要知道，当时这个塞尔维亚呢，国家馆9号发帖称这个武契奇呢在贝尔格勒会见成龙并且呢委任成龙为2027年世博会的品牌大使。那成龙说这个1986年呢，在南斯拉夫拍摄的龙兄虎弟时不慎由高处坠下重伤。当时紧急接受脑部手术才逃出鬼门关，所以有这段历史上的一个当时拍片的一个情况。那塞尔维亚呢，首都即将到来的阅兵式在做准备坦克现在开到了首都里面去那坦克车呢，经过了贝尔格勒，那为9月20号举行的游行来做准备。那这次的阅兵也被称为是团结的力量，所以呢，大家想到，这个武器是不是也是跟中国有关系呢？大家也引发讨论那全球呢只有5个人知情这个武契奇称塞尔维亚阅兵将亮相绝密武器，恐怕跟中国有关。他说这个细节呢只有5个人知道，除了他之外呢，还剩下其他4个人。所以他是谁呢？他也非常保密。那现在中国向塞尔维亚提供包括了察打一体的无人机，还有 FK3的这个防空导弹在内的一系列的这些先进设备，让外界猜测这是可能的绝密武器可能是中国产的新型无人机，还有防空导弹，甚至还有可能涉及到超音速的武器。那曾在1999年击落美军的 F117A 的夜鹰隐形战机而声名大噪的塞尔维亚250的防空导弹旅呢，因为先前因为装备中国制的这个 FK3的红旗和红旗的17A1 的防空系统呢，引发讨论。另一部分来看到，现在中东以美印欧的这个经济走廊，难道要胎死腹中了吗？被以色列炸首都惹到了。现在卡达呢，15号要办阿拉伯跟穆斯林的领袖峰会。那卡达的总理就说了，现在卡达政府宣布将在15号呢邀请阿拉伯跟穆斯林国家的领袖来召开峰会，意在谴责以色列的军事行动，而且表达对卡达的支持。那再看到就是说，现在安抚盟友以色列空袭这个杜哈之后呢，赶快川普宴请卡达总理，那讨论呢卡达在中东地区扮演的中介者的这个未来角色发展，还有双方的军事合作。那卡达的这个官员在 X 上面发文写刚刚跟美国总统进行了一场很棒的晚餐，刚刚结束。可是这个以色列空袭卡达惹议卢比欧定调美国呢不高兴，但照挺。卢比欧是这样定调了说不会动摇。那美国要抗衡“一带一路”的大计划，现在是不是2年内就熄火了？现在2023年9月新德里的 G20 的峰会上但时任拜登政府的牵头之下呢，美国联合印度、沙国跟欧盟宣布要建设
这个印欧的经济走廊，但是2年过去了，没有进展，进展是0。那这项呢，经过海湾地区连接到印度跟以色列，进而贯穿欧洲的宏大经济愿景，现在正在崩塌当中。好，先请教彬哥，彬哥怎么看这个577期？哇，讲话也蛮有趣的。那现在还有说有个绝密武器，世界上只有5个人知道。让我想到友华哥，对，但是友华哥也过去了，是遗憾。那这个577当然，它这个名字的谐音在中国大陆其实很久了，577嘛，很好记，对，所以我想他自己也有所耳闻呐，他大概也觉得蛮有趣的，而且对他来讲这也不是坏事，能够让更多中国人记住他是好事啊，因为实际上塞尔维亚也蛮有记忆点的，对，塞尔维亚其实跟中国大陆的合作蛮多的，那包括武器装备啊这些东西，所以对他如果中国网民普遍对他有好印象的话，对577来讲也是个不错的事情啊。那其实塞尔维亚这几年当然政局也是出现很多状况，所以他也是不断的要展现自己的实力。那他也一直遭受到就是美国啊，甚至其他周边的这些国家给他的压力，所以他也一直要不断的强化自己的装备。那中国大陆这几年一直都有跟他合作，上次还特别用运20直接把飞弹送过去给他，所以就是也是在展现中国大陆跟塞尔维亚之间的深厚关系啊。所以我想双方应该逐步会强化彼此之间的关系。那对577来讲，跟中国大陆之间的关系当然对他也是非常重要。那至于说卡达的问题，老实说，我真的觉得美国做了一个非常致命的错误，也就是卡达长期以来跟美国这么深厚的交情，而且他一直是站在美国这边的。那这一次他又是在中间负责帮你斡旋的，然后希望能够达成哈马斯跟以色列之间至少能够停火。结果呢，你纵容以色列这样去弄他，美国不要告诉我们说他不知情，什么对此不高兴，什么你没什么好不高兴，是你美国开绿灯让他走的啊。如果美国因为以色列的飞机我们已经讲过很多次，以色列飞机一起飞，美国就知道了。那中间距离这么长，你为什么不阻挡以色列让他回去？你为什么让以色列直接到了卡达而且去进行轰炸？这一切就是你美国的责任。实际上，卡达有美军最大的基地在那个地方。如果美国想要阻止这场袭击的话，美国随时都可以阻止的。结果美国没有做这件事，你还是放手让以色列去做。所以这件事情，美国就是共犯，是没有什么好讲的。所以对卡达来讲，虽然川普现在看起来请他吃饭安抚他一下，可是这种是会记得的。因为我对你这么信任，我还在中间帮你这么多忙，结果你这样出卖我，而且你直接侵犯了我的主权，所以对卡达人来讲，这心里头的阴影一定会留下来。这未来他对美国恐怕不会再如此信任，很多东西他也要顾虑到，美国随时可能为了以色列出卖他们。是，而且不只是对卡达，对中东所有的国家都一样。大家，我想经过加沙走廊这一连串的事件之后，很多人都应该看得非常清楚了，美国可以为了以色列出卖任何人。就是这样子啊，他是把以色列摆在自己的头上，以色列比美国还大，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以后谁敢信任你美国？因为你美国已经把自己从过去世界警察的角色，已经变成一个流氓了，你已经变成一个听以色列指挥的小弟。美国把自己落到这种地位，你要去怪谁呢？那至于说什么美国抗衡"一带一路"的计划，大家记不记得当年拜登还口误？直接讲说他们要一路搭铁路搭到印度去，这个是根本就不可能发生的事。但是当初拜登提出这个计划的时候，我们就知道他不可能成功。为什么？因为美国根本没有这个基建能力，所以你根本美国自己国内的铁路都搞不好，然后你说你要帮忙建这些铁路，怎么可能会发生这种事情？所以这个计划应该就是永远搁置，因为美国根本没有能力做到这件事。好，请教李将军。这是577这塞尔维亚他们阅兵这个车辆其实不是坦克车啦，这个我们通常讲坦克是作战的战车叫坦克，那这种是应该是只是这个所谓的步兵战斗车步兵战斗车，对，是以步兵战斗，因为它轮型车辆嘛，我们讲坦克是履带的车辆，它没有履带，有一门主炮，那叫坦克那当然有这种车有很多，还有一种叫炮车其实它上面那门是炮，不是战车炮，跟这个一般榴弹炮又不太一样那当然作战任务也有所不同。以塞尔维亚它国力来讲的话，它大概用这种步兵战斗车就够了，不需要用到坦克车。那这次来讲的话，中国解放军提供给他的包括 FK3也就是红旗22的这款导弹，另外给他红旗11，这两款导弹，一个是中高空的导弹，坐在红旗22
这个射程距离是100公里这么远哈。那这个红旗17大概是20公里。那意思就是说什么？就是你防空作战的时候，当你第一层没有拦到的时候，因为总有漏网之鱼嘛，它还有第二次拦截的机会，就是用红旗17来拦截哈，可以形成对国家的防空形成一个严密的一个防护网哈。当然，如果说第二层再被突破的话，那还有第三层，就用机枪去打，但是机枪打的这个能够命中几率就比较小了。那当然，我们特别讲到说1999年那次这个美国 F-117是隐身式战机，造型非常特殊，比现在美国的所谓的这种 B-2轰炸机或者是说 F-35造型还特殊很奇怪的那种，你一看就是很科幻造型。他说号称那个年代的隐身式战机结果没想到在这次这个巴尔干半岛在这边被塞尔维亚这边对这个塞尔维亚空袭的时候被击落了，被击落以后。当那些碎片听说当然这是传言，听说那些碎片，当它上面的隐身式涂料或干什么是非常珍贵的，那是很高的军事科技的机密。听说这一批这个零件被送到中国大使馆，那也就是因为这批零件被送到中国大使馆，那中国大使馆来讲的话，就获得很珍贵的军事科技的这种情资。那美国不愿意这些东西被中国拿走，就派了 B-2轰炸机去轰炸中国大使馆。当然事后他们是说，误炸。我觉得怎么可能误炸？你误炸，它不是丢一枚炸弹，它丢好几枚炸弹，而且精准的命中中国大使馆。所以说有美国这种动作，我们可以认为说是那时候 F-117确实很多的机敏的这个被击毁零部件确实是被中国大使馆送过去。现在我们也看出来，包括塞尔维亚跟中国在军事上合作一直很密切那第二个来讲，我们也看出来中国那种美国那种霸道恶劣的行迹你只要是那个我不惜这个所有把你干掉，管你人不人道，管你违不违反战争法，我就是军事霸权主义。也就是因为美国一直这种思想，所以他才会在卡达做这种允许卡达这个以色列对卡达做这种疯狂的举动。但是不要忘了，这个中东区还有一个美军的基地叫巴林他们现在看在眼里，会不会插在心里，会不会下一个轮到我？好，请教介大使。其实这次美国这个在美国的眼皮子下，以色列攻击卡达，而且是攻击它的首都，基本上就是说，让卡达的所有的防空设施全部都失灵。这个是买美式武器的所有国家我觉得都会很震惊。是对，因为卡达有这个爱国者飞弹，也有美国的这个 F-15，甚至有标风战机，它各方面它的武器非常先进的，而且跟美国的关系又这么密切。结果呢，被这个以色列跟这个空中来的攻击居然毫不知情。那是不是你所有的武器系统，尤其美式武器系统，它都瘫痪了？还是说它因为是以色列打来的武器，你就完全会侦查不到？所以这个是我觉得这个对不是卡达的震惊所有买美式武器的国家，大家都应该震惊，大家应该都会怎么样？都会吓一跳所以现在卡达他已经要把这阿拉伯国家一起来讨论这个情势了，是因为这种事情很可能发生在所有在中东地区的美国盟友身上，也就是美国为了以色列会做出让你们绝对想象不到的事情，就是卡达所经历的事情。那卡达这个国家，说实话，我觉得他们大概不检讨也不行了，因为5月多的时候，川普去卡达访问的时候，他们买了160架美国波音飞机，还做了一件全世界都觉得蛮狗腿的事，送给川普4亿美金的一架飞机。然后呢，川普也很这个欣然接受，虽然美国国内有很多争议，可是川普还是接受了。你看，又明着给钱，又这个实际送给川普这种礼物，居然遭到这样子的待遇。好，台湾时间14号，就是今天呢，是中美的关税第4轮的谈判开始的时间，但是却在这个谈判前夕，突然传出来美国的贸易限制清单公布出来，这个商务部对于滥用出口管制很多的国家加以制裁，其中包括了中国大陆的多家实体清单，所以来自于23间中国大陆的这个企业都被加以管制，甚至加征实体的关税。那么大陆商务部立刻这个
回应说，这个叫做以安全之名行单边霸凌主义之实，所谓的出口管制，根本就是在谈判之前有了这样的做法，是让人家匪夷所思的。而中美会谈前夕的摩擦突然升级，那么到底谈判能不能有结果，自然也就很难加以乐观。大陆的官媒讽刺美国说，别只想自己占便宜，让别人吃亏，应该呢是要双方互利共赢，这样才叫做关税谈判啊。而且强调，如果美方一意孤行的话，大陆也不会客气，将会采取必要的措施，维护各国还有自己国家的企业的合法权益。所以大陆立刻也宣布即日起对原产于美国的进口相关类比的晶片发起反倾销立案调查。那还有2018年以来对于大陆的晶片、电路的领域制裁措施发起反歧视调查。光是目前江苏半导体协会所公布出来的美国的模拟晶片对中倾销幅度就高达了300%，申请调查的产品也占大陆目前市场上的年均高达41%，互相你来我往，还没有开始谈就先互相给对方下马威吗？那目前中美谈判就很多国际学者来观察，重点都在于抖音是关键议题。西班牙这一场还没开始，风雨欲来。那关于14号到17号这个率团到西班牙的谈判呢，抖音如何谈？根据这个大陆的官媒来分析，认为中方是会坚定的维持本国企业的合法权益，好像没有要让步的意思。那美方呢，则是认为呢，在目前的谈判里，抖音先前川普不是说必须要拿在美国手里吗？或相关的投资要有变化，现在就密切来观察这双方如何来达成。而川普是不是能够访问北京，这一次的谈判被视为一个重要的关键。如果这一波谈不下来的话，又如何铺陈川普到北京去访问呢？有一位前官员是这样形容的真正的关键是贝森特跟何立峰之间的磋商，他们必须把议题包括了川普希望从中国大陆获得的大礼包这个规模的大小能不能有面子才能够足以他去访问北京构成理由。因为以澳洲的这位驻美前大使陆克文的形容，他来看这件事情，认为川习会能不能成型，取决于关税谈判能不能成功，还有科技限制、稀土问题、地缘政治都有很多的难题在其中。尤其川普最在乎什么？川普投顾嘛，股市好不好嘛？还有面子的问题。光是美中北京峰会会不会泡汤？以这个布鲁金斯研究所的主任何瑞恩来看的话，川普要当主角他怎么会愿意当配角呢？所以当这个看到了上合会还有93阅兵、普钦金正恩高规格访中之后，如何川普也成为主角不要变成饭后的甜点变成配角，这才是他关注的焦点。那主角会是什么？那就是要拿到对于所谓美国最大的利益吗？但美国利益会等于大家的利益吗？当然不会是，其中农民就跳脚了。我们看到美国的农民在接受访问的时候，关于大豆这件事情，豆农呢几乎快要哭不出眼泪来因为呢这个营业额可以卖这个几亿变成归零的概念呢，几个农民讲到都已经无语问苍天。听听这段访问。To all my farmer neighbors, you were warned over and over and over. We told you that China signed 20-year contracts with Brazil for soybeans. You laughed in our face. I'm not going to say I told you so, but I do not want to bail you out for the next 20 years. 这些农民当然是对于川普来讲重要的州，对于他的支持度来讲也是很关键。但现在看起来，中国大陆已经回头去买巴西的豆类的话，还会有可能来买美国的豆类吗？而且是20年的这个合约，看起来已经很清楚。但大摩这个是在各金融机构的分析里面认为吹响买中国的号角。为什么？因为有超过90%的美国投资者，本来川普要所有投资都到美国去，但为什么现在90%的投资者要去投资中国市场？因为认为呢，接下来资金流入趋势的主要来源在于中国的人形机器人、AI 技术，还有生医科技等等的领域全球领先，以至于上市场也相对的稳定，至少比起美国现在政策的波动来讲，相对稳定，以至于让美国投资者对投资这个大陆的意愿创了2011年来新高的高点。但美中这次谈判能不能够有新的进展，大家外界正在瞩目。
中国跟美国的竞争对抗现在开始越来越全面。美国也有领先的地方，但你现在看到越来越多的层面跟议题美国越来越受到限制出现这个困境。川普现在我觉得3大层面，他现在越来越面到这个挑战。第一个，经济在关税8月中开始实施之后，它的经济问题；第二个，它国内的政治的动荡；第三个，当然就是在国际的政策上。所以他本人是很希望能够去北京访问，去建构一个中美之间互动的框架。在这个框架之内有竞争有对抗，但是也有护栏。那我觉得，第一个他自己本身的政策的不一致性；第二个，它里面的部会各自斗争，各自在较劲；第三个，美国的深层政府还在影响它的这整个政策的方向。所以要看得懂。我们讲经济的层面你看他9月11号公布的就是非农就业的人口只有2.2万人，市场预期是7.5万人，失业2.5万人，就整个8月，这个以这么大的经济体，就业人数只有2.2万，那根本就是几乎是0。为什么大家不敢雇新的人了？经济不确定，关税不确定。第二个，你看到刚公布的 CPI 略涨，在市场预期范围内，但问题来了，高盛就说你怎么这个计算里面有36%是推论的，过去都不是这样子干，过去都用数字整个来去做这个呈现。为什么？因为他上个月把那个劳工统计局长给开除掉了，所以新的数字有36%的部分，有将近40%是不确定的。现在美国的公布的数据是有问题的了，所以它这个通膨会变成很大的一个问题。高盛说10月份美国通膨就开始会出现。第二个层面，你看那国内的反移民现在造成的问题，反巴勒斯坦或者是这个反犹之间的对抗，还有呢，你看看现在这个因为 Charlie Kirk 的政治暴力会越演越烈。各位你知道吗？美国去年一整年大概535个参众议员这一年接受到的这个威胁电话的邮件的信件的9500件，不得了。2017年川普的第一年只有4000件，4000件很吓人。所以内部的这个政治的动荡开始会出现。当然，在国际贸易减美，全球现在开始，因为你美国的关税高涨，我在减少。然后呢，安全以美，现在以美论不是只有台湾。你觉得欧盟、北约会不会以美？卡达会不会以美？东南亚会不会以美？还有呢，外交反美。你看看有墨西哥跟加拿大，它反不反美？所以贸易以美，贸易减美，安全以美，外交反美。这个时候他想不想去跟习近平坐下来好好谈一个框架？当然希望了。所以不要误会。可是呢，他自己政策不一致。第二个，他这个商务部跟财政部根本在打架，不能让你贝森特专美于前。第三个，深层政府还是在运作。你看看最近连续美加英澳4艘军舰经过台湾海峡，就是深层政府的运作。是，所以我觉得问题会很多的。朱老师会看好这次第4轮的美中贸易谈判吗？现在把这个 TikTok 的这个问题拿出来所以大概率就是说这一次有可能还是会再继续展延这个 TikTok 最后的这个收购期限因为原来这个 TikTok 收购期限已经要到期了嘛，就是说如果它没有被美国公司所并购的话，那么它就要被这个赶出这个美国市场。但现在这一次既然拿出来了，那我认为很有可能它会继续延展。那延展到什么时候呢？当然就是等到习近平跟川普见面的时候，大概谈的结果就会事实上就是会定案的，就会在两人见面的时候。所以这一次大概 TikTok 会是一个重点。当然了，整体来讲，现在这个两方面都在盘点他们所能够用的武器嘛，不管是这个在经济上的，甚至是安全上的比如像说这个美国军舰英国军舰通过台湾海峡，然后福建号通过台湾海峡，大家就各秀一下肌肉。所以
安全问题、地缘政治问题，而要让双方知道彼此的一个能力跟彼此的一个底线。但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真正的这个交手还是在经济问题上，所以大陆对这个现在两个这个晶片，就所谓的这个模拟晶片啦，因为模拟晶片其实它用途很广，它是模拟信号，使用模拟信号的这个传送模拟信号的晶片。那现在你看哈，它现在主要2款啦，一个叫做通用接口晶片，另外一个是叫做极闸这个极闸这个驱动的这个晶片。这2款晶片其实都是就是在这个晶片产业的分工非常细的一个特殊功能的这个晶片。但你特别注意到，它是江苏省半导体协会去提出的，为什么？因为江苏省是大陆这个电子产业的重镇嘛，没错，就最多厂商坐落的地方，所以它等于就是告诉你说，如果你美国继续对中国大陆这个施加这个出口管制，那么大陆很快就会发展出它本土的产业来取代你这些进口，而且呢，你如果不改变呢，我还加速这个取代的过程。这是为什么会从江苏开始发起这个？那当然，未来会不会真的裁罚，主要还是看中美双方谈判的结果。但它也反映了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在大陆的美商投诉或者反映这个抱怨，最主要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对他们在大陆的经营最大的就是美国的出口管制，所以他现在就针对这个出口管制提出新一波的这个动作，那就希望大家各秀肌肉，各自拿出这个可以谈判的这个筹码，然后最后在这个谈判的最后上能不能解决掉。县长，我觉得从2018年啊，中美开始这个贸易大战，其实不是说中美了，就是美国开始打压中国。到今天为止，隔一段时间就有各种不同的新闻啊，又卡他什么脖子啦，又罚他什么公司啦，又限制他什么东西啦。到现在这么久过去了，到底谁胜谁败哦？我在这个礼拜我看到2个资料，我觉得数字会说话。我把这2个资料说出来，大家去参考一下。第一个就是2025年，今年1到8月，现在是9月嘛，前面8个月，中国大陆跟世界各地的这种叫做双边贸易哦。美国是2.4兆，一带一路是15.3兆，这是第一个。一带一路这个东西大幅的上涨，这得力于因为中国建了很多的道路，让他们都能够富起来，能够去做生意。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还更重要，我说中国海关在8月9号啊，就是几天前才公布了一个，就是说6至8月啊，这3个月。它跟全球的这个贸易增加了6%，现在你想想看，已经是打到这个样子。它过去3个月还增加了6%，这个6%对中国大陆是很大了。那当然，我一看到这个时候，我第一个在想到就是什么，你知道？因为现在这个要打关税战嘛，很多地方都知道说，哦，中国的税可能要增加的很高，尤其是美国，对不对？所以我在趁现在还没有增加很高，说赶快去买，所以。这3个月增加了6%，对不对？这是我的直觉。可是我接着往下去看，你去看哦，他说在这一次的增加这里面哦，中国对美国的贸易额度减了25%，美国跟中国的减了5%，其他地区的哦，中国跟非洲增加了33%，中国跟东协增加了20%，中国跟欧盟增加了10%。而且欧洲哦，从中国买的这个货物哦，超过跟美国买60%，就是如果我跟中国买的是这个10亿，对不起，跟美国买10亿，跟中国买的是16亿，就超过它60%。你从这些数字你就知道，折腾了这么久，有没有把中国的经济打下去？没有打下去，这就是最近的。所以我觉得这个继续下去哦，你很难。把中国打下去，那你去看，这是第4次的谈判要来了，对不对？你有没有发觉，全世界所有的谈判几乎都是代表团跑到华盛顿 DC， 跟这个拜这个美国这个爷一样的这，只有中国4次谈判的地点，第1次是在瑞士的日内瓦，第2次在英国的伦敦，第3次在瑞典的斯德哥尔摩，第4次是西班牙的马德里，通通是双边一起跑到欧洲。你去看那个路程都差不多的，全世界只有一个国家。在跟美国对谈判的时候，他能够坚持对等，而且到现在为止，完全是奉陪到底，不屈服。而且到目前为止，美国没有办法对他施加任何的额外的制裁。大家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场战争再打下去，美国有胜算吗？我真的是怀疑，他哪来的胜算？
上礼拜哦，在前几天而已，在美国国会有一段影片，听证会公布，哇，吓坏了，说用他们的这个飞弹去打哦，都打不掉的奇怪光点，还可以把飞弹给弹开，那个打的飞弹叫地狱火，所以引起了很多讨论，怎么回事？这次在山东也出现了吗？大陆山东省很多居民公布了这个画面，说啊，好像甩炮弹一样的，出现了奇怪的光点，快速移动。快速移动之后呢，随后红色光点遭到击落，伴随着有巨响，就好像甩炮一样在夜空中炸开，很多的民众都吓坏了。这是不是又是一个不明的外星事件？不知道。但现在呢，很多网友觉得。从美国啊延续到大陆啊，都有这种画面新闻。哎，是星际大战吗？还是科学研究、军事活动？看起来好像是防空系统模拟打击吗？那山东这里的应急局工作人员回应啊，目前没有收到相关的情况反应。哎，可是画面在网络上可是公开，大家都很多的揣测哦。但美国方面剑指委内瑞拉的新闻却是具体，实际上可以知道的哦，就是在川普派出了，要么就是太舰艇之外，还有空军到当地去压境，为了要打黑道黑帮贩毒这件事情，这次美军是直接持长枪登上了委内瑞拉的船。然后对于相关的人呢，直接压制了大概8个小时，让委内瑞拉非常的愤怒。他们指控这种配备了强大巡弋飞弹的美军驱逐舰，居然登上了渔民的小艇。那强调这是一艘捕金枪鱼的渔船而已，都是诚实的、朴实的农民，居然用这么大的阵仗去欺压当地的农民，他们表示谴责跟抗议。那么这家的渔船被专属经济区域，在自己的海域里面被美军给扣押。委内瑞拉的外交部长说，现在这种非法敌对的登船，船上9名朴实的这个渔民呢，危及了加勒比海地区所有的安全跟和平。现在关系真的很紧绷美军 F-35战机派过去之后，直接已经降落在了波多黎各。川普政府再一次的强调，他们要部署10架 F-35，用来打击贩毒集团的行动。路透社甚至报道这个降落以后的海军基地，看到基地内有大量的美军军备跟军事人员。那个航空母舰去不是有4000多人了吗？加上这些空军的 F-35战机的空行人员呢，到底要多少人才够打委内瑞拉的黑帮还有毒品呢？不可思议！美军压进委内瑞拉，剑指全球最大的石油储存吗？因为大家都在担心会不会一不小心一触即发，在这里发生战事。但更多的分析师是认为，美方这样做目的很简单，就是为了委内瑞拉境内有中国投资最主要的债权国之一，而且有600亿美元投资70%的石油出口权益。看起来经济利益仍然是川普最大的考虑吗？但真的只是为了毒品还有黑帮的这个控制吗？那么俄罗斯跟乌克兰的战争，川普非常高规格接待完了普京之后，现在战争的和平的日子仍然遥遥无期。最新的所有新闻都告诉大家，俄罗斯呢不断的继续攻击，尤其是连无人机还闯进了北约领空。罗马尼亚还紧急的派出了 F-16升空，波兰机场也关闭，各种的抗议行动并没有让俄罗斯停止各种战争的行动。那其中俄罗斯说跟乌克兰谈判要暂停，川普呢则很愤怒的说，我对普京的耐心已经用尽了，耗尽的很快。然后呢，不知道然后呢，泽伦斯基跳出来呼吁了。他说不应该相信普京，应该找中国大陆帮忙，要找大陆来介入吗？奥地利的外交部长还出来这个公开的喊话，他说如果中国大陆希望发挥作为全球大国的潜力的话，避免卷入欧美领导人提议的进一步制裁，就要赶快施压俄罗斯，停止跟乌克兰的冲突。川普不是保证他很快就可以达成和平的吗？他的诺贝尔和平奖飞了吗？那这一次要甩锅中国大陆，强行把中方跟乌克兰的问题捆绑吗？至少中方的分析师都是这样看的，呼吁北约要拒绝俄游，这是川普最新的发文。当然他国内的挚友啊，让上面他心情不好，但他对于国际上的发文没有停过。他继续讲加上了北约作为一个整体对中国大陆苛征50到100的关税这件事情，乌俄战争结束之后全面可能会撤销，大大的帮助终结这场致命荒谬的战争。但是呢，同时也释出风声说，可能也会对俄罗斯祭出更多的重大制裁。
俄罗斯已经被全球制裁很久了，所以这个风声，包括俄罗斯财政部长都说啊，俄中计划建立清算机构，什么规避西方制裁，所以看起来也是没有在怕的啦。当川普要把国防部改为战争部的时候，他大概就知道这个诺贝尔和平奖就飞了哈。美国是战争部，从1798年到1949年，它叫战争部，那主管陆军，后来成立了新的空军。那另外一个海军部管海军跟海军陆战队，那这个整个过程，尤其19世纪，他跟英国打仗，他跟墨西哥、西班牙、印第安人，一次大战、二次大战都是在打仗，战争部。二次大战结束之后呢，全球战争不可以作为外交政策的工具，所以大家叫做国防部。那结果他现在要叫战争部，但发觉他不是要跟大国打仗，他基本上是要来对付民主党人，不是欺负小国。然后呢，还有他自己势力范围的小国。还记得加拿大吗？还记得格陵兰吗？他说不定哪一天他又会把这个议题提起来。现在是针对委内瑞拉。那委内瑞拉，其实大家要记得，1989年的时候，老布希就曾经派军队进入到巴拿马，打了一场战，巴拿马死了几千人。把巴拿马当时的总统叫诺瑞加，也就指控他贩毒，这可以抓起来，在美国关了10年，因为法律上不能关那么久啊，他就送到法国再关10年，法国关了10年之后呢，再送回巴拿马，这时候巴拿马当然就美国这个主导的政府，因此一直到2017年才在监狱里面死掉。为什么？那巴拿马因为巴拿马运河啊，他怎么允许在自己的后院？最重要的经济军事的运河被一个反对自己的政府的这个小人物给控制住，所以冷战结束之后，老布希大军一挥，现在似乎要来重演了。那委内瑞拉是什么东西犯到美国，还是犯到川普呢？3个，第一个，他指控他贩毒，我们不知真假，但是我觉得这个是理由比较多。你贩毒的话，其实比较多半是个人。你真的是政府马杜洛在支持贩毒吗？那在你讲这个贩毒之前，为什么你之前对他的指控都不是这个层面的议题呢？第二个其实是石油，这个很关键。委内瑞拉是 OPEC 的创始国，也就是石油输出国家组织。那川普一直希望这个石油价格要低，要增加这个就是说这个出产。可是委内瑞拉在这个组织里面一直都跟川普的政策唱反调。他觉得要减产，或者是说呢，要求别人减产，他自己要去增加，因为现在委内瑞拉当然他也不剩下什么东西了，其他的这个经济跟出口，所以在这一点上，川普一直觉得你在跟我作对。那第3点呢，当然就是整个从查韦兹到马杜洛，委内瑞拉是中南美洲支持反美的最主要的一个基地。之前的查韦兹就是这样子一个社会主义的。他用所有的石油赚来的钱去帮助穷人，然后呢帮助这些贫困的邻国，所以美国就对这个委内瑞拉一直很头痛。委内瑞拉是全世界环球小姐这个国际小姐出产最多的地方，其实是一个过去是很好的一个地方，但是现在跟美国关系到现在这个地步很担心接下来是不是真的会对他用兵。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川普的各种战争部行动，为了要打击毒品，可以让这个舰队去登上渔船，那可以攻击任何的车艇，然后还有派飞机到委内瑞拉去了，这种是战争前沿的表现吗？好，当然现在这个委内瑞拉说这个是完全是不可接受的。不过美国方面解释，大概现在是分几个部分的。第一个就是说，这一次在委内瑞拉的这个附近的这个驱逐舰，它是委内瑞拉派了2架战机飞到它的这个驱逐舰的附近这个上空附近的上空，所以对这个驱逐舰构成了威胁。第二个，他说他在这个临检这个委内瑞拉这个渔船的时候，他是在国际水域。然后他们有接受到情资，说这个渔船正在进行毒品的正在运送毒品所以他们是
基于这个扫毒的这个理由去登检的。但这里头有一个非常有趣的事情是什么？去登检的这个美国的官员是美国海岸巡逻队的啊，海岸巡防队。可是呢，他是从这个驱逐舰上去登检的。那为什么这样子？其实美国的这个海岸巡防队跟这个海军是分开来的。但是在战争的时候呢，他这个海岸巡防队是要配合海军来进行来执法的。然后还有就是在平时的时候呢，就要根据总统或者国会的命令来决定，来两者就相互配合。换句话说，这一次通过驱逐舰去载运这个海巡的这个官员，然后去登检这个委内瑞拉船只，这个一定是总统下令嘛？就他认为这种情况下，你必须要用这样子的方式去处理，所以就好像战争部的那个意向就出现了嘛。就是说，虽然现在是平时，但他采取的好像是一种暂时才会出现的一种组合。那当然，我想后续一定这两边都还会继续的不断的嘴皮官司，因为委内瑞拉现在国内的这个宣传开的这个火力全开啦，就讲美国这个帝国主义啊什么什么。那当然，美国方面因为现在前一次在这个加勒比海就是击沉了这个委内瑞拉船只的时候，美国国会已经要求川普政府要解释了。那这一次的事情，显然美国国会还会有人要求解释，因为上次那个委内瑞拉就说上一次在加勒比海击沉的船只死掉那11个人，没有一个人是帮派的，他到他们乡村去，没有人是这个属于这个贩毒的帮派。那当然大家就要拿出证据来说话了。但是很显然，委内瑞拉看准了，就是美国国会是有一批人准备要对川普的这种不管是战争部也好啦，不管是这种强力执法啦，要提出质疑的。那我觉得这个当然就是委内瑞拉他希望可以发挥的一种杠杆作用。只是那个军力不对等，不可思议，大炮倒小鸟到这种地步。我们待会儿继续回来聊这么夸张的战争部，川普还要玩到什么地步？马上回来。山东的民众拍下了空中很奇异的现象，一团红色的火光，哇！后面连续的爆炸，有人在说这是来自外星吗？还是你们军事研判会是什么？我看到这个新闻，我第一个在查这个地点是一个什么样性质的地点。这个地点是在北京往这个东这里，它是它这里的一个防卫首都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防空基地啊。所以那里有没有防空基地？有。那里有没有试射的打靶的靶场？也有。第三个，通常这种东西去打的时候，它一定会有发一个事先的一个安全通报，你知道吗？但是军方所有发布的安全通报，它的考量是，如果这里会影响到民间，它才会。好比说我发布这里有飞机、民航机飞过去，我会发布你飞机不要过去。如果这里它是一个很确定的地方的话，它不会发布，这是一种可能。那还有一个就是所有的这种，你看那个光线在夜暗的时候。也许它非常非常的远，可是你会觉得它很近。可能是好比说，因为在高空嘛，没有任何东西挡到，